I'm sending this to 珍妮姐。我跟他认识大概20年，可是我们不是常常见面，我们用电话，用写字，互相的关怀，一直保持到现在。她真的是一个非常可爱的一个小女生。 July 5th It's my daughter's birthday。 她选择这一天的离开我们，她跟我开一个很大的玩笑，以后每一年的这一天我是要做生日还是要做忌日。他不该跟我开这个玩笑，日子怎么过？我觉得我跟他的感情有点像是神交，我不知道你们可以了解那一种感情吗？不需要见面，但是觉得我们认识了一世两世三世，如果他愿意，如果他愿意，下辈子我也愿意跟他做好知己。我相信 Coco 会喜欢的，对吗？ We will always love you, Coco. I love you. 我妹妹去到的地方都是充满笑跟爱心。今天我知道是有点困难，所以我会尽量简短，因为很难装我快乐。你可以选择去很多地方，但是你选择来这里，所以我谢谢你。It's really hard for me. I haven't prepared anything, but I just speak from my heart. It's nearly speechless for me. 我简直不知道该说什么，但是简单一点说，就是我妹妹去到的地方都是充满笑跟爱心。今天我知道是有点困难。Wherever my sister she's been, she will be touched by her infectious smiles and her kind hearts. I know it would be quite difficult to behave as such today, so I'm gonna keep this really short. 所以我会尽量简短，因为很难装我快乐跟松容。我借用我妹妹以往很爱说的一句话，每次她去演唱会都会说 I'm going to borrow a line from my sister, my late sister Coco. She often used that line whenever she was at her concert. 她会说，今天你可以选择去很多地方，但是你选择来这里，所以我谢谢你。 My sister would often say this in her concert. You would have chosen to go anywhere, but today you chose to come here. Be with me. For that, I thank all of you. Thank you. 好挂住佢啦，好爱佢啦。I just hope that I will see her again. And I miss you. 狗是一位热心、热情、善良、关爱大家的好朋友，是一位真真正正的好人。正因为如此，我们才会这么不愿意接受他已经离开。中的 Coco 姐呢，印象最深是我有一次在坐飞机的时候，那时候还是很新人，然后她
坐在前座，然后非常热情的跟我打招呼，让我突然间觉得哇，这个我心中的偶像这么的平易近人，直到我下一次跟他合作的时候，他的那种敬业以及很温暖，就是很怕招待你不周的这种窝心，然后气息，以及他在舞台上用歌声，以及他的舞蹈，以及他的魅力，让我在表演上向他学习非常多，然后真的非常非常难过这么早和他分离。我会继续带着他的精神，然后希望他去到一个他很喜欢的地方，继续散播他的快乐，他的温暖。谢谢你 Coco。 今天是我们跟 Coco 告别的日子，我怎么都想不到会有这么的一天，要在这里讲出这些话，心里真的是非常的难过。对于全世界喜欢他的歌迷来说， Coco 天生就是明星，是永远带着阳光笑容的偶像。他的歌曲和他的舞蹈陪伴了很多人的青春，见证了很多人在人生的故事。我记得他还是第一位站在奥斯卡舞台上去演唱的亚洲歌手，这让我们所有人都为他感到骄傲。对于我们这些亲朋好友来说， Coco 是一位热情善良关爱大家的好朋友，是一位真真正正的好人。正因为如此，我们才会这么不愿意接受他已经离开。我相信很多人都跟我一样的心情。 Coco， 我们永远怀念你，希望你在天堂自由自在地跳舞唱歌。当我们想念你的时候，就会去看看星星，我相信你一直会是其中最闪亮的一颗。一路好走。我觉得 Coco 是一个非常之sweet， 是我人生里面见过真的最 nice 的一个前辈。我觉得自己很幸运可以认识到他，同埋可以同他生命里面有某几年的交接，可以同他一起在舞台上面表演，可以同他一起在台下面玩，衷心地去祝福他现在在天堂里面是已经完全没有痛苦了，可以开心的，是真的的爱和平安。很挂住他啦，很爱他啦。I just hope that I'll see her again. And I miss you. Hi, Farron. I miss you.我哋可以算系见证住对方一齐成长嘅好伙伴 ，from colleagues to best friends。我识你嗰阵时，你已经系大个女啦，我又开始做紧嘢啦。见证住对方喺事业上嘅突破，对方喺生活上搵到幸福，喺生活上遇到困难的时候怎样去克服，互相支持，一切见证着对方的成长。 I miss you, and all I can wish for you right now is that you are calm and that you are at peace and that you go to where you should be going and that I will see you soon. 亲爱的 Coco， 这两天我一直在想22年前7月13号那天，我们在莫斯科一起见证了一切。那天我们那么开心，大家抱在一起，又哭又笑，但是内心充满了骄傲和喜悦。那是你在我记忆当中的样子，我会一直记得你，记得你的笑，你的歌声，还有你带给我们的很多温暖难忘的记忆。希望你无论在哪儿，一直都好好的。
我们会想念你。